长荣路那边有圣武会，可以寻正贤宫，正殿的正玄，玄天上帝的玄，正贤宫的教场，圣武会的那个建教大田的会场，庙会会场，刚刚入的话，快6分钟了。刚刚已经有很多阵头过去了。这一路大概都是阵头。刚刚从南边那个王公庙同济宫那边上来。一路大概都是阵头，已经刚刚入了快6分钟，现在要快2分钟，你看几百个人了，在民族路北边靠近长荣路这一段，200公尺左右的话，阵头大概排到这里了。